這兩天，足球世界最大的新聞，國際足聯主席因凡蒂諾拋出議案，想將包括世界杯在內所有賽事20%到30%的股權出售給私人，而這背後的推手是美國總統川普及其家族。今天，歐足聯剛剛進行了緊急的磋商和會議，最後通過了決議。歐足聯通告，如果因凡蒂諾的提案不被徹底廢除，歐足聯所有55個會員將集體抵制世界杯，並且接下來亞足聯等其他大洲也很有可能響應，那麼將對國際足聯主席因凡蒂諾的地位構成巨大的危害。已經有足壇高層呼籲，因凡蒂諾應該放棄明年舉行的國際足聯主席的連任選舉。雙方已經針尖對麥芒，矛盾徹底白熱化。但您可千萬不要小視，覺得因凡蒂諾的提案好像通不過。接下來老 K 將進行全面的分析。如果您喜歡咱們的足球紀錄片系列，希望您熱推、點讚、評論、分享，也感謝您的訂閱。這一次國際足聯和他們的主席因凡蒂諾事兒鬧大了。國際足聯正準備通過一項方案，向私人的投資者出售世界杯的股份，而這個方案可能為他帶來數千萬英鎊的收入，立刻一時激起千層浪。前國際足聯主席布拉特強烈的抨擊，說沒有人有權出售我們的運動。英國首相伯納姆也站出來強烈反對國際足聯想出售世界杯股權的計劃。他講到，讓我說的非常直接，足球不屬於投資者，它屬於看台上的人，屬於那些無論風吹雨打每周都站在場邊的人。很快，今天歐足聯特別召開緊急會議，商討國際足聯的股權計劃，考慮要抵制世界杯。這一次歐足聯旗下55個成員國考慮抱在一起，如果國際足聯強行通過方案，但是歐足聯的55個國家不參加的話，那世界杯成了什麼樣子？還有目前代表歐洲大陸31個國家1000多家足球俱樂部的歐洲聯賽協會已經發表聲明，譴責國際足聯這項提議。而作為創始成員之一最有影響力的英超聯賽已經表示完全支持這個譴責的聲明。亞足聯主席薩爾曼也已經表態，這麼大的事情缺乏事先的溝通，這樣的做法完全不可接受，並稱國際足聯的這種舉動削弱了現有的洲際足球體系。但非洲足聯正在騎牆，既沒有說支持，也沒有說反對，只是表示非洲足聯的執行委員會將對提案进行評估。現在最有實力的歐足聯已經站出來，想推動大巴黎的主席納賽爾競選國際足聯主席，不過納賽爾本人目前沒有這種意願。因為形勢不明的情況下，一旦站出來，將成為因凡蒂諾的頭號敵人。獨立報從資深的消息人士那裡獲知，世界杯的商業化計劃已經醞釀了1年多。可在此期間，國際足聯主席因凡蒂諾進行了高度保密，甚至連國際足聯的核心高管和顧問們都不知情。所以這就惹惱了像亞足聯等等關鍵的盟友。而最諷刺的是，這個計劃最初的細節是從金融圈洩露出來的。在前段時間世界杯決賽周末，紐約的華爾道夫酒店成為全球足球界的中心，在場的許多決策者都開始察覺到有大事發生，甚至有人預計在西班牙和阿根廷決賽的前一天晚上就會有重磅消息宣布。剛開始人們以為會官宣世界杯擴軍到64個隊，當時有人試圖當面追問因凡蒂諾，但他仍然一言不發。後來消息開始在全球金融圈內傳開，歐足聯才開始收集到更多具體的細節，於是開始向國際足聯的理事會其他成員通報情況。那一個周二的下午，英國《泰晤士報》披露了該計劃，迫使國際足聯只能倉促宣布消息。但實際上這個項目還需要更多籌備工作。在官宣前，因凡蒂諾沒有來得及和理事會任何成員討論這一提案，所以德國足協主席公開表達了許多人的憤怒。大家都甚至只能通過各路的媒體才知道這件事，所以紛紛指責因凡蒂諾呀，在推進這個計劃的時候完全跳過了常規的議事流程。現在大家要求回答的核心問題包括，這個計劃到底是如何敲定的？首選的財務合作方是誰？是誰授權了因凡蒂諾相關的權限？還有最基本的是，這個點子最初到底怎麼來的？是來自私募的股權機構呢？或者特朗普家族嗎？還是因凡蒂諾本人？正常情況下，就連新贊助協議都要經過委員會審批才可以。像之前曾經有過的關於2年舉行一次世界杯的計劃，至少是和國際足聯關係友好的沙特足協當時提出的。所以這一次整個計劃完全成型以後，才突然曝光。因凡蒂諾現在動輒就將受托責任這4個字掛在嘴邊，仿佛自己是向股東負責的 CEO。但國際足聯完全不是這樣，它實際上是一家非營利組織，而且正在推行世界俱樂部杯的國際足聯，本應該和它合作對象
歐洲俱樂部協會搞好關係，但對方對雙方的諒解備忘錄中顯示我被無視了，感到非常震驚。如果這個計劃獲批，所有球員的徵召機制又要徹底重新進行協商。現在因凡蒂諾這邊也很強硬，他已經致信了各協會主席，要求他們在9月19日前支持自己的世界杯收入私有化項目，來換取豐厚的補貼。而且國際足聯甚至沒有提到投票表決，僅要求獲得超過50%的支持率就可以，這就能夠獲得國際足聯理事會的快速批准。還有這一筆巨額現金的注入，恰恰是2027年的3月，是國際足聯主席換屆選舉的前夕，這也是驚人的巧合。簡單說就是拿錢換選票。如果這個計劃獲得批准，價值將達到100億美元。國際足聯官方已經宣布成立了全新子公司，目的是整合國際足聯的商業和賽事運營。這一項激進的計劃將把男足世界杯、女足世界杯、世界俱樂部杯等等頂級賽事全部商業權益打包，向私人資本出售20%到30%少數股權。項目整體估值150億英鎊，而旗下各足協如果同意的話，每家協會可以一次性獲得4000萬美元的補貼。但是距離因凡蒂諾要求的截止日期9月19日僅剩50多天的考慮時間。在信裡面，他向各足協測算了收益，如果全員通過方案，所有協會可以共享總額100億美元的資金。如果集體否決，未來可分配的總收益僅只有27億美元。他通過具體的數字施加壓力，要求各國足協妥協同意。因凡蒂諾為自己辯解道，這一次向私人投資者出售世界杯部分權益，目標是增加足球的收入。他說這是一個機會，而這個計劃只是一個提議，一個方案，屬於民主進程的一部分，這標誌着磋商程序的開始。他說，我們這樣做就是為了和所有人討論這件事兒。可遺憾的是，國際足聯官方宣布的帖子卻限制任何人評論。那麼現在對因凡蒂諾的支持者來說，選擇很簡單，更多的資金可以解決一個國家的足協可能遇到的所有問題，特別是小國家的足協，他們無疑最需要的就是錢。但在批評者看來，這是最後一次說夠了的機會，或者至少該說先等一等，能不能給我們多一點時間想一想。那麼因凡蒂諾現在希望快速推進，而且想打破一些規則，所以這件事的進展會很快。在一邊，支持他的投票正在統計，合同正在起草，標誌正在設計；另一邊，反對者們則在世界杯後向各足協負責人發出緊急會議的視頻邀請。首先，這一次因凡蒂諾的計劃被泄露給媒體，讓他們顯得有些措手不及。國際足聯的公關機構總部位於倫敦，這家機構已經為這個項目工作了好幾個月，但最後只能匆忙地發布了一份新聞稿，披露該方案的更多細節。綜合所有的信息，我們可以看到，因凡蒂諾希望創建一家名為 FIFA Forward Enterprise 的新子公司，簡稱 FFE。它將整合所有國際足聯的商業和賽事運營，接管男足世界杯、女足世界杯、世界俱樂部杯等等賽事的媒體版權、贊助和票務的銷售。而傳統意義上，過去的國際足聯之後將專注於足球的治理、紀律方面的事兒，還有規則以及其他沒人願意付錢的部分。不過，國際足聯仍將持有 FFE 80%的股份。因凡蒂諾或者以後的國際足聯主席將擔任 FFE 董事會主席。那麼，如果現在211個會員協會中的多數投贊成票， FFE 剩餘的股份將出售給一個由 Thrive Eternal 牽頭的地域多元化的投資者集團。Thrive Eternal 是一個長期投資公司，是由 Thrive Capital 的創始人約書亞·庫什納在今年4月成立的。而他又恰好是賈里德·庫什納的弟弟。賈里德·庫什納是美國總統唐納德·川普的女婿和顧問，以及和平任務特使。所以就一目了然，整個事情背後主要的推手就是現任美國總統川普。國際足聯現在沒有解釋 Thrive 為什麼能獲得這個機會，只是表示這個項目由全球銀行摩根大通、意大利的諮詢公司 Open Economics 以及前 Liberty Media 的首席執行官格雷格·馬菲提供了建議。但這些顧問是如何被選中的，同樣沒有解釋。簡單講，一切都在暗箱之中操作了12個月以上。那麼按照計劃呢，因凡蒂諾希望用42億美元出售 FFE 1/5的股份給 Thrive 牽頭的集團，隨後通過一個名為 FIFA Fast Forward Program 的新的資助計劃，將這筆意外的收入分發給希望參與的會員協會。這個計劃是在所有足協自2016年以來已經獲得的常規的 FIFA Forward Program 撥款之外新增的。如果整個方案獲批，
會員協會將獲得一筆一次性2000萬美元的 FFFP 款項，外加未來4年增加的2000萬美元的 FFP 撥款，總額就是4000萬美元。而如果股權出售沒有獲批，會員協會從現在到2030年只能通過 FFP 獲得1000萬美元。儘管這比上一個4年週期的800萬美元有所增加，但遠達不到英凡蒂諾現在誘惑大家的4000萬美元。所以如果獲批 ，Thrive 一定會有許多潛在的合作夥伴。許多年以來，各種私募股權公司、各種主權財富基金都在排隊尋找像這一類的交易。此前 CVC 的資本合夥公司曾經在 F1 的項目和橄欖球聯盟做過類似而且非常賺錢的投資，所以肯定會關注這一筆交易。還有 Ares、黑石、阿波羅全球資本、KKR 以及 Dynasty 等等機構也會感興趣。還有地域多元化這個關鍵字，聽上去就像是在暗指海灣地區的主權財富機構，比如沙特公共投資基金。而這些投資者做了這筆交易，一次性付款，就能獲得未來國際足聯世界杯商業收入的一部分。而且目前還沒有說持續期會到多久，那就相當的有吸引力啊。那麼約書亞·庫什納又是誰呢？這個被扔上台面的白手套是什麼背景？他和川普的關係如何？那麼老 K 一一道來跟大家解密。首先，川普的大女兒伊萬卡·川普嫁給了賈里德·庫什納，賈里德·庫什納的弟弟就是白手套約書亞·庫什納。兄弟倆的父親叫查爾斯·庫什納，是一個房地產開發商，也是律師，是現任美國駐法國和摩納哥大使。但為什麼能做大使呢？當然是因為他的親家川普是現任美國总統嘛。2005年的時候，查爾斯·庫什納就因為非法競選捐款、逃稅還有干擾證人被定了罪，被判2年监禁，並且在3個州被吊銷了律師執照。但是2020年川普首個總統任期結束的時候就赦免了他。過去查爾斯是民主黨人，這些年已經成為了川普在共和黨競選活動的重要的捐助者。而現在這個白手套約書亞仍然是民主黨人，這一點也是現在國際足聯 FF1 的公關團隊還有 Thrive 一直在強調的。想通過強調民主黨人這個面具就想撇清跟川普的關係，那可能嗎？約書亞和他的妻子超級模特卡利克勞斯曾經向奧巴馬的基金會捐過款，卡利也公開支持過最近的3位民主黨總統候選人，並且參與過支持墮胎權的活動。他們也都參加了最近泰勒·斯威夫特和 NFL 的球星特拉維斯·凱爾西最近的婚禮。所以通過這些，他們給自己打了一個身份啊，我們不是MAGA派的。但是約書亞和哥哥和父親的關係非常密切，他們肯定是川普核心圈子的重要人物，只是我們不知道川普對他的商業生涯有多大的影響。現在可以確定的是，約書亞在只有24歲的時候，用500萬美元的種子資金創辦了 Thrive Capital。17年後，通過一些知名投資者和9支基金的發展， Thrive 管理的資產已經達到500億美元，約書亞個人財富估計50億美元左右。他過去通過投資媒體和科技的初創公司賺大錢，例如 Instagram、OpenAI、Spotify。2019年，他買入過 NBA 孟菲斯灰熊的小部分股份，並且又買了同是 NBA 的邁阿密熱火類似規模的股份。NBA 如果最終決定在拉斯維加斯創建新的球隊， Thrive 也希望加入分一杯羹。而約書亞迄今為止在體育領域最大的一筆投資是新的公司在4月完成的第一筆交易，買入了 MLB 舊金山巨人隊少數的股權。這筆交易仍然在等待聯盟批准，但是背後有川普這個靠山，老 K 相信批不批准只是走個過場。那麼現在國際足聯截止到2026年世界杯的4年週期賺到了150億美元。那麼如果 FF1 架構現在已經存在，那麼就有30億美元的回報。對於一筆42億美元的投資來說，這相當好了，而且未來還會有很多個4年的世界杯週期。最近的這個週期特別賺錢，它的收入是截止2022年那一個世界杯4年週期的2倍。這是因為過去4年包括了首屆有32個隊參加的世界俱樂部杯，還有第一次48個隊參加的世界杯，而且世界杯在美國全球最富有的市場舉辦。但4年後2030年的世界杯大部分比賽將在摩洛哥、葡萄牙和西班牙舉行。據預測，未來4年的收入可能很難達到現在這麼高，除非世界杯再增加16支球隊，再增加24場小組賽，或者世界俱樂部杯以某種方式繼續擴軍。那麼如果增加比賽還不夠， FF1 還可以將上下半場的補水暫停得到的額外廣告時段向轉播商收費用。
今年夏天的世界杯這一筆額外的收入就是一個令人愉快的驚喜。不過現在大家都在猜測，因凡蒂諾之所以熱衷這個想法，是因為他知道並非每個世界杯週期都能像美國市場這樣像中了大獎一樣，所以成立一家完全專注於商業化賽事的新公司，再加上私人投資者提供的最開始的甜頭，應該可以將收入的波峰和低谷稍微平滑一下。但更重要的是，有許多要求匿名的消息人士都說，這最大的好處是可以為因凡蒂諾任何赤裸裸的商業舉動提供政治掩護。甚至有匿名的消息人士推測，這一切都是為了給因凡蒂諾在2031年以後創造一份新工作，因為他有資格擔任的第4個也是最後一個國際足聯主席任期，也就是他目前正在爭取確保的任期，也將在2031年結束。那麼如果這次計劃推進成功，因凡蒂諾所能獲得的新工作的薪酬會非常高，收入甚至接近北美現在各大聯盟總裁。但是當然了，國際足聯現在否認曾經討論過因凡蒂諾擔任這樣一個職位。說明中寫道，這個提案並沒有為任何特定的個人設立未來的角色或薪酬方案。不過有許多匿名的消息人士都說，因凡蒂諾一直將自己視作是美式體育聯盟的總裁。那麼順便說一句， NFL 總裁羅傑·古德爾現在年薪約6000萬美元，而因凡蒂諾目前的薪水只有他的1/10。相比之下，因凡蒂諾肯定是認為自己的薪水極其微薄呀。那麼咱們知道，國際足聯總是不厭其煩地告訴所有人，自己是個非盈利組織。國際足聯的存在只是為了從活動中盡可能籌集資金，然後分給會员們，讓會員们在本地發展足球。大部分資金通過因凡蒂諾在2016年接替布拉特之後創建的 FIFA Forward Program 發放。在他的任內，這些撥款已經翻了4倍。達到了每4年800萬美元。現在他又說，下一個週期可能達到2000萬美元，再下一個週期可能是2200萬美元，2035年以後則是2400萬美元。那麼200多個國家的國際足聯會員協會，其中有3/4都是小國家、小協會，所以這是非常驚人的數額。小國家的協會完全可以依靠這些撥款支付像國家訓練中心呀、發展項目呀、教練課程啊，還有基礎設施的費用。所以在說明中，國際足聯也寫道，這些資金已經幫助了像佛得角、庫拉索、約旦和烏茲別克斯坦等等小國家今年首次打進了國際足聯世界杯。但值得指出的是，在因凡蒂諾時代之前，布拉特時代的國際足聯相當腐敗。當時有人用國際足聯的錢購買海濱的房產和豪車，並且支付無休止的度假的費用。現在國際足聯已經保證那些日子已經過去，不會再回來了。國際足聯現在確實要求會員的協會必須說明資金的用途，並且隨後會進行檢查。足球界內部的看法是，腐敗和浪費比過去少得多了，但要徹底根除也幾乎不可能。但有一點，本身國際足聯的 Forward Program 撥款就一直在增加，現在他們賬上有40億美元儲備，因此國際足聯未來其實自己就可以為這個計劃提供資金，無需向庫什納或者其他夥伴出售未來收入的一部分。接下來老 K 將分析一下因凡蒂諾這個計劃有可能成功嗎？可能對大部分球迷來說，將世界杯賣給私人，這太邪惡了。反對的聲音這麼大，他一定會胎死腹中。可老 K 覺得未必，主要還是200多個國家協會沒錢的和小國家佔絕大多數，而投票只需要50%以上就能夠通過。所以想要阻止，唯一的辦法可能是更大更富有的會員協會和俱樂部呀、聯賽呀以及球員工會都聯合起來對因凡蒂諾說不。過去多年來，國際足聯和歐足聯一直在激烈的對抗，所以這次歐足聯措辭強烈的聲明在國際足聯總部早已經被預期到了。但關鍵是國際足聯成員中那些弱勢一方往往會站在歐足聯的對面支持國際足聯。因凡蒂諾和過去的布拉特比任何人都懂這種政治，但目前中北美及加勒比海足聯以及亞足聯也表達了不滿，其中中北美及加勒比海足聯更具有意義。他們舉辦了去年的世俱杯和今年夏天的世界杯。2031年女足世界杯也已經確定在美國、墨西哥、牙買加和哥斯達黎加舉行。因凡蒂諾還急着想再次將世俱杯和男足世界杯重新帶回北美，但目前只有歐足聯是真正攻擊了這個想法的原則本身。像亞洲、中北美及加勒比海以及英格蘭、法國、德國等等的足協以及全球球員工會只是批評了這個流程。他們表達的主要不滿是在讀到了媒體報道之前，他們之前對此一無所知。而這些組織在國際足聯的理事會都有代表，
理事會又相當於因凡蒂諾的內閣，所以除了歐足聯之外，還沒有其他人敢抵制世界杯，或者乾脆退出國際足聯，至少目前還沒有。那麼接下來歐洲55個會員協會在周四舉行的線上會議將非常重要。有些協會反對因凡蒂諾做事的流程和原則，有些卻只反對流程。捷克足協的新任主席已經說自己相當喜歡因凡蒂諾這個計劃，這對歐洲團結的想法造成了一定打擊。而不管如何，有非洲、有大部分亞洲和大洋洲的支持，還有南美洲，他們急於縮小和歐洲在財務上的差距，並且希望在2030年男足世界杯承辦超過3場小組賽的比賽。所以因凡蒂諾知道自己有票數，現在想阻止他唯一的辦法就是英格蘭、法國、德國等等歐洲俱樂部和聯賽和工會聯手，並且提醒国際足聯，今年夏天世界杯8強有6支都來自歐足聯的成員協會。這些球隊擁有大量在歐洲成長、在歐洲工作的球星，而2支非歐洲8強之一的摩洛哥大多數球員也是在歐洲俱樂部青訓學院學成的。另一支8強球隊阿根廷，許多代表球員也效力於歐洲俱樂部。另外，在最近一屆女足世界杯和去年的世界俱樂部杯，歐洲同樣貢獻了8強中的5席。歐洲還將承辦下一屆男足世界杯的大部分比賽，所以這能不能成為決定性的阻止力量，咱們拭目以待。歐洲還有另一張牌可以打，那就是他們的國家政府和歐盟委員會潛在的介入可能。現在英國首相和法國體育部長等等政治人物已經公開反對，歐洲各聯賽也已經向歐盟委員会投訴國際足聯濫用市場支配地位，原因是因凡蒂諾拒絕就他創建和擴军的各項賽事的計劃和聯賽事先協商。於是位於布魯塞爾的歐盟委員會正在考慮是否展開正式調查。而且歐洲足球如果能在其他大洲尋找盟友，這會更有幫助。總之，足球是全世界熱愛足球的人民的足球，不是你因凡蒂諾一個人或者國際足聯的足球。足球和世界杯更不應該屬於幕後像川普這樣只想賺大錢、只想撈金的人物。就受歡迎程度、覆蓋範圍、全球的影響力和收入而言，世界杯是全球最大的體育賽事，甚至奧運會也比不了，世界杯無可匹敵。今年他創造了150億美元的收入，這已經是獨一無二。而且它的稀缺性，每4年舉辦一次，正是它的魅力所在。能夠在世界杯的1個月一睹世界最頂級球員的風采，以及這項賽事極其悠久的歷史，這同樣非常吸引人。任何比賽的金融化都會帶來後果，或好或壞，或者兩者皆有。世界杯的估值正在不斷攀升，這樣的前景讓各種私募股權公司趨之若鶩。老 K 認為，從目前提到的這些數字來看，國際足聯大大低估了世界杯的資產價值，就算1000億美元都不算高。現在全世界各種賽事層出不窮，比如利物高爾夫、新田徑聯賽等等。但即便在年輕的體育迷中，這些賽事也很難建立起自己的特色。再加上世界杯很可能進一步擴展到64個隊，甚至更多。所以接下來它將更有可能在那些能夠保證巨額利潤的國家，例如美國舉辦，而不是像現在這樣一直在各大洲輪流舉辦。因凡蒂諾這幾年確實被權力沖昏了頭腦，他和美國總統川普的交往，和沙特阿拉伯王儲本薩勒曼的交往，以及和卡塔爾王室的關係，都越來越帶有寡頭、壟斷、黑幕的特點。去年12月世界杯抽籤儀式，他繞過正當程序，將新設立的國際足聯和平獎直接授予了川普，這是巨大的諷刺。所以如果繼續這樣發展下去，國際足聯會越來越像一個黑幕重重的金融巨頭，一個黑社會，而不是非盈利組織。歸根到底，國際足聯是運動的管理機構，它的職責只是將資金重新分配給所有的會員。而如果將組織的一部分出售給富有的外部投資者，這些投資者的目標不是這項運動的福祉，而會是經濟利益，甚至是邪惡的政治目的。接下來，歐足聯有55個成員國，亞洲47個，非洲54個，大洋洲13個，中北美及加勒比海足聯41個。從經濟角度來說，這些成員協會的大多數無法拒絕因凡蒂諾的方案。所以接下來會發生什麼？9月19日距離現在不到8周，邪惡的金錢的力量不容小覷。歐足聯幾乎不可能真的退出世界杯，而老謀深算的政治家因凡蒂諾知道，由於没有競爭對手，他2027年的連任已成定局。但如果這麼重大的計劃失敗，對他來說是莫大的恥辱，也會削弱他的地位，甚至可能讓其他的國際足聯候選人脫穎而出。所以目前這項計劃對世界杯、對因凡蒂諾而言，都已經演變成生死攸關的危機。
接下來的2個月對歐足聯、對國際足聯很重要，對足球的未來至關重要。如果因凡蒂諾得逞，他的權力將會無限大，而背後的川普一家子將賺得盆滿缽滿。好了，老 K 計劃明天再出一期紀錄片，就國際足聯的前世今生，他過去的腐敗、黑幕、犯罪行為，做一次脈絡清晰而全面的梳理。如果大家對這樣的足球紀錄片系列感興趣，謝謝您能夠熱推、點讚、分享，給予支持，也非常歡迎您在評論區留言。感謝您訂閱老 K 足球新聞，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咱們明天再見。